世新大学生日快乐，祝师长们身体健康，祝学弟学妹们学业精进，祝学校六六大顺，校运昌隆。啊，我是何台光，我毕业于1974年公共关系科，我们祝母校这个生日快乐，尤其是六六大顺的时刻，祝母校一切平安顺利。我们期待下次到母校再度参访。母校的各位同学，你们好，我是1996年传播管理系毕业的林秀春，我现在在北加州世新大学校友会，祝母校66周年生日快乐。世新，生日快乐！我世新，我骄傲。耶、yeah!。